天气太冷了啊，哥姐们，你趁热吃，来一个大雪蛤。啊，太肥了！啊，我的妈嘞，这长得像啥？像不像那个公鸡冠？啊，现在天气冷了，不管啥海鲜都肥，路上一大口。哎，你们想吃吗？我这会儿拉丝了，想吃的哥姐们给老弟来双剑。